今天呢，我要来拍一集冰箱测试。冰箱其实我写过很多文章嘛，如果你看过，我从2017-18年开始也卖了一些我觉得不错的冰箱。那这一集比较特别的是，我要来测试老冰箱。什么老冰箱呢？就是它基本上是使用3年以上的。过往呢，我开箱的时候其实都在测试新冰箱，然后它的耗电、它的一些功能。这一次呢，因为我有2台这个几乎同一年时段买的，2台说真的也都没坏掉啦，一台是日本品牌的嘛，一台是国产的。然后我就来测试一下，现在这2台冰箱已经3年寿命了，然后它到底实际在启动压缩机的耗电量，我们来粗估一下，测试看看吧。Go！ 首先呢，我要先讲一下冰箱的不同。这台大家看，我这边就是以冰箱去看，它是120宽的，120公分宽，它的深度呢是75的，差不多边边75公分。然后呢，来大家看一下这是一样，我每次在讲冰箱它的宽度好不好？我们看一下它的宽度，它总共是差不多4公分嘛。对，84公分。然后呢，它的深呢，我们看一下，它的深度到这边差不多59，对，59。然后它的高大概多少？看一下，这样算一算，应该差不多58啦，58，好吧，58.9，好，差不多是这样中间。然后呢，现在我们就要来测试。以日本冰箱好像不用关，我就直接把它插头，拜拜。好，它现在已经没有电了。那我们要拿出神奇的这个功率器吗？也算吧，功率器吧。这个伴随我多年后，我觉得非常好用。我们来测试看看它几个现在的启动电压跟持续耗电量。我们来看一下。哇塞，居然是到的！试试看，把它插上去哦。它现在显示是39.7瓦，其实这个39.7瓦就是待机的瓦数，等于是就是它现在其实只有吹风嘛，压缩机没有启动，所以这个瓦数呢，其实就是说你平常插着它里面只在吹风的时候，其实大概是维持39.7瓦，将近40瓦。然后我们等它一下，看它等一下如果开始这个往上压缩机启动的时候，它的瞬间瓦数量比较多了，因为启动的瞬间，那大概经过可能30秒，它就回到一个稳定值。那这个稳定值呢，其实就是等于说你压缩机在启动的所需要的这个瓦数。所以我们来看一下。哦，启动了，瞬间它现在大概330瓦，慢慢再往下降哦，310了，302，大家看到吗？它会低到多少？现在差不多293、92，所以它现在其实压缩机启动大概270几，几乎稳定了，好不好？我们算270啦，等它到降，大概275。所以现在我们第一台这个日本品牌冰箱测起来差不多它待机时候大概40瓦，然后现在压缩机在跑大概270瓦，好不好？我们来测一下下一台 ，Go。好，这是第2台。那这第2台其实算是台湾知名的品牌瑞什么的我也来跟大家分享一些知识你看到其实光台湾冰箱它有几种这些规格，如果你正常在一般买到的，其实它都是塑胶把手，然后直立是横开的这种纯金属的时候，很多都是客制化或是海外销售的海外销售的这些台湾很多冰箱，其实在全亚洲算很厉害。然后但是有些东西因为价格比较高，所以它其实台湾没有在贩售，但其实它的规格上、细节上，包含一些不锈钢铁架上，其实都有一些落差这些东西其实价差都会有，所以真的买冰箱的时候，记得很多细节要比清楚。那你要看到这台冰箱，它的这个长宽，好，我量一下大概，它的长宽反过来看一下，这边它是150的嘛，对不对？150公分的，150公分，对，150公分。然后这深是一样是75，对，75。那我们一样再看一下它里面，好不好？这个里面的宽度，来看一下，宽度一样，来到91，然后90、91，我算91好。来看一下它的深度，大概也是在58、59，然后高度差不多也是58、59。那一样的，我们现在来
关机。好，关机了。测看它的用电量、耗电量，一样拿出我们神器。然后呢，我一样来测这个冰箱头。这可能会比较好拍一点，因为它可以拿出来。现在开机了，开机了。它现在待机状况其实差不多，还更低一点，37.7瓦，37.7瓦。来看它现在启动的一个电量差距哦。目前还没有启动，再给它一点时间。这个好像比较慢，对不对？目前看来。Few moments later. 看一下多少？350，持续往下降，各位，340。越来低，越来低，越来低了。好，回升差不多330、329，差不多这个数字了。所以实际去看，你看大概降多少？2成，对不对？差不多2成。以老机去看，2成的一个瓦数差距。但是可以看到，其实它的这个长宽的数值是怎么样？它的长宽高刚刚多少？一样150公分的宽度的冰箱，对不对？但是容量上其实日本冰箱120的就几乎是差不多了。所以等于说，其实你一样的外场空间，你买台制150公分的冰箱，但是等于其实是日本的120的冰箱的一个内容物的空间。第二部分事情是今天看起来这个耗电量表现其实没有特别的让我觉得差异很大，就是到现在其实3年多，大概以待机下差2成，所以对于使用上去看，各位就是如果以夏天的电量来看，如果差2成，其实一台冰箱应该也差了好几百，所以对我来说还是一样，就是冰箱夏天快来了哈，如果你的冰箱可能开始遇到老化或是大量的耗电。我会觉得大家可以考虑像我买一个那个小型的一个继电器。那一样事情是你还是可以看看你使用上，因为以冰箱的空间使用上，如果你需要更小，然后散热更佳，那我觉得以日本冰箱的考量还是一个不错的选择啦。虽然它的价钱大概都比市场上贵一个2成，但是如果都以长期使用去看，我觉得耗电量还是不错的，好不好？所以其实台湾品牌 OK 哈，表现还行，大概看起来大概多个2成的使用的一个耗电量，好不好？那我们其他更酷、更多的开箱，我们下期再见，拜拜。我发现蛮妙的，就是其实忘记一件事情就是它的启动时间好像不太一样就是日本冰箱，我假设好像可能它真的效率更好，因为刚刚都降到大概11、12度，但是刚刚去看起来，日本冰箱可能大概3、4分钟就会达到预定的温度，大概3度。台制冰箱好像大概可能要再多个30%的时间这部分还蛮有趣的哦。下次我应该来冰个可乐，常温可乐，看什么时候达到温度所以你看，如果是这时候也是之前别人的一般没有排的冰箱，那个更恐怖，就是那瓦数看起来都非常非常的惊人这个都560了。所以其实现在稳定看起来558、557，所以如果是杂牌的冰箱，哇塞，可能会差到1倍以上，更多，好恐怖啊！